好的，大家好哈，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下阅读哈，这是 TPE o 的内容哈四级的哈呃我们先念一下哈读一下然也呃再学习一下哈 저는 스키를 좋아합니다. 겨울이 되면 주말마다 스키를 타러 갑니다. 빨리 눈이 오는 겨울이 되면 좋겠습니다. 집 근처에 새로 도서관이 생겼습니다. 읽고 싶은 책이 많고 의자가 편안합니다. 그래서 저는 이 도서관에 자주 가려고 합니다. 아, 아 있어. 저는 스키를 좋아합니다. 겨울이 되면 주말마다 스키를 타러 갑니다. 빨리 눈이 오는 겨울이 되면 좋겠습니다. 집 근처에 새로 도서관이 생겼습니다. 읽고 싶은 책이 많고 의자가 편안합니다. 그래서 저는 이 도서관에 자주 가려고 합니다. 하, 저기 하, 매우 특별한 단어 하,但是 중국어 식有一點怎麼樣? 어, 대위 동사 부분 하, 要了解 하. 啊，我每次讲课就是哈，我的课呢基本上怎么样哈？呃，以动词为标准哈，以动词为中心，它的前后的关系哈，前后怎么样和韩国语哈有什么差别哈？啊，我每次怎么样都讲哈啊、呃，动词呢，它呢呃，韩国语呢动词后面是来助动词哈，然后来否定词哈，否定词，然后来时态，呃，然后再转折哈。 呃，转折词或是总结语哈，总结词哈，那前面是什么呀？哈，宾语哈，呃，然后再副词哈，哎，那基本上这个哈，哈、啊，动词前后呢，哈，韩国语和中国语哈是完全相反哈，啊，韩国语呢怎么样？哈，呃。 主动词、副、呃、词、啊，否否定词，哈，呃，转折词都在后面，但是中国语呢，这个呢都在前面，哈。宾语呢，韩国语在前面，中国语在后面，哈。那副词呢，呃，中国语呢有时在前面，又可以在动词的后面，哈。啊，韩国语呢副词都在前面，啊，哎、呃，这一点哈，啊、呃，那基本上是么呀，动词这个后面，哈，这些词，哈，中国语都是在前面，哈，哎、呃，前面，哈，啊、呃。 好的，呃，就是韩国语哈、啊、和中国语的哈、啊、最基本上构造上差异哈、啊，你先首先要了解它哈，啊，然、啊、好怎么样？再听我的课哈、啊，就开始简单了哈、啊。呃，好的，啊、那我们先看单词哈，可、啊、能是我吧哈，在、啊、我能是主语，哈、啊，表示主语哈 s k i e 一看这个人的话哈，他、啊、它宾语吧，哈、啊，在、啊、中国语宾语跑后面啊，就我还没达斯喜欢呐，哈，喜欢啊。啊 嗯、呃，我喜欢 ski 是滑雪哈，滑雪哈，呃，就这样写就可以了哈、啊。嗯，那口울呃第二句话哈，口울이되면되면啊，呃、啊啊，那在这里面哈，되、啊、면是哈、啊、是属于什么样动词后面不是呃、啊、来那个什么样转折词嘛哈，呃、啊啊，它是转折哈啊啊，되면면是什么？德华吧是吧哈、啊？德华。 啊，出门了，马达 ski 的 l e 话哈是宾语，是什么？它的宾语哈、啊。然后 l 呢怎么样？又是宾语了哈。哦、啊，是谁呢？是 kamida 的宾语哈、啊。所以说这个整个是 kamida 的宾语哈、啊。嗯，所以说先看它哈，cold 的名啊咋？推到、呃、是,是什么？到冬天哈，cold、啊、冬天的话啊，名是在这里哈、啊，要翻译清楚什么样？的话这个意思哈、啊。嗯。 那去买的马达，马达是哈呃是什么呀？美酒吧哈，美酒魔啊，呃美酒魔哎、啊。那去先翻它哈去啊，然后 ski le tada 啊 tada 是哈，我们做什么呀？哦、啊，那滑雪吧啊啊滑雪哈哎哦 ski 哈在这里滑雪哈动词了是吧？滑雪哈、啊、滑雪哈。啊 啊，啊、呃，它是怎么样滑？啊，嗯，啊，ski 的他他这个滑哈，就是宾语哈，宾语就是怎么样？中华怎么样？去滑雪哈、啊，滑雪。好、哦、的，在这儿重要的事情嘛，你看 ski 的他他 l 是 s e 哈，它他的宾语哈、啊，但是 l 呢是刚,刚去的宾语哈、啊，啊，去的宾语哈，啊，这、啊、一点不要忘了啊。 然后再看这个哈，班里努이我能겨울，빨是副词吧，是吧？努이我的努이我的是哈、啊，哎嗯、啊、呃，这是怎么样、啊？呃，补语嘛，是吧？哈、啊，呃，作为主语哈，动词，先用是来修饰它嘛，是吧？啊啊，빨리努이오는겨里，那这整个怎么样？哈、啊，努이오는겨울呃，又是它的怎么样？哈、啊，呃、啊，作为主语了哈，呃、啊，作为主语,语啊，你也可以把它看成怎么样一个？ 哦、呃，不能说主语了，是补语吧？哈、啊，对面面就会是吧？哈，这、啊、句话你要记得哈、啊，呃，面就会了。啊，就是怎么样？希望的意思，啊，希望，啊，嗯、呃，希望，哎，哦、呃，所以说哈、啊，你看这个这是动词嘛，是吧？啊，动词后面的哈、啊，动词后面的基本上怎么样？要跑到前面啊，呃，前面，是跑到怎么样？是动词的前面，或是怎么样？主语的啊，最喜欢呢。 啊 c h o k o s a m e 是希望吧，是吧？啊，所以希望是我吧，是吧？哈、啊，在这里面是我怎么样省掉了，是吧？嗯、啊，所以说，希望，对、啊、希望怎么样？哎、啊，嗯，啊，他是动词吧？希望哈？呃、啊，快、啊，嗯、啊，啊，快点怎么样？希望快点，啊、快点到。 呃，如你我的，如你我的是呃呃下雨下雪吧哈、啊，快点到下雪的哈、啊，呃下雪的怎么样？冬天哈、啊、是这样，OK，哎、呃，好，所以一看这个字句哈，首先找什么？要找动词哈，哎、啊，然后动词后面呢，呃就要跑动词的前面啊，或是主语的后面吧啊。 一般怎么样？되면就겠大你要想哈，睡丑啊，是我嘛啊？是要跑到我的后面哈？呃、啊，啊，然后怎么样啊？你看他哈、啊，他是宾语呢，还是补语呢？啊，呃，呃那样话，啊、呃，如果是怎么样哈？宾语啊，就、啊、是补语哈、啊。所以说他怎么样用一了嘛哈？呃、啊，努力我大，努力我大是来休息他啊啊。所以说希望快点到下雪的冬天哈。啊 哎、呃，这句话我们再再来念一下哈。哎、啊、呀，我再看，真的是 ski 的穿，但我喜欢滑雪。呃，ski 滑雪哈、啊。呃，啊、呃，在这里面的滑雪是哈名词了，对吧？啊哈，秋天里面到冬天的话，哈、啊，去马尔马达美周末哈、啊，马达是呃助词吧，名词哈。ski 的去滑雪哈、啊，在这里滑哈、啊、是怎么样？呃，动词，和、啊、雪是名词哈，它是宾呃，宾语是吧？嗯、啊。 야 빨리 눈이 오는 겨울이 되면 좋겠다. 이씨 와즈 뭐야? 콰이디엔. 어, 도샤설의 동태야. 어. 어, 자, 칸디아이 쒸, 칩 근처. 아, 집스 어, 자푸진. 응? 근처에서 푸진버스 봐. 어, 푸진. 자, 엔허 자자푸진. 아, 다스 주스, 쉽바. 새로 도서관이 생겼습니다. 자, 타이우스 좀이야. 어, 생겼다. 생겼다더. 어, 부스 봐. 어, 그래서 생다 아, uh, 생겼다. Uh, 이거는 생기다. 자, 생기다서 하, 매우 동시怎么样?有了, 아,有了, 하, 你不能说单身 하, 아单身了心的怎么样 하, 我们只能呃中国话只能这样哈有了啊他用过去写了嘛是吧哈所以有了是새로는心的心的图书馆图书馆啊图书馆 ,新的 도서관. 네这样哈表达就可以了啊那你要想先在怎么样생기다生 생기다.啊, 生기다, 生기다是没有的东西怎么样有了有了哈啊诞生哈嗯诞生啊是带有这种意思哈对在家附近有了新的啊图书馆是这种意思哈 새로운 새로 새로운 새로운一样的意思哈新的

어 이하 요시 부유의 어 많고 자 많다시며 아 많고 자 많고 하시면 아요 흥도 요 흥도 타스 어 동사라 요 흥도시며 想读的是수어야 의자가 편안합니다 어 의자가 스어어 이즈 봐서 어, 哈 이즈. 어, 이즈, 어, 이즈 아, 자, 이제, 怎제 이제, 주제 이제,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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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편안합니다, 한, 자, 有 이제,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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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아, 제 이제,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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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이다 이제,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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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副제 이제, 이제, 이즈 이제, 편안하다, 안, 제안제이哈 아, 特이安 이제, 자, 椅子很舒服哈、啊，漂亮啦的、呃，啊，重话哈，哎，写舒服哈、啊，呃，比较好吧，啊、呃，椅子很舒服，嗯嗯，啊，椅子很舒服啊，这样表达就可以了啊，漂亮啦的，很舒服的意思哈。啊 아래서이说就是连词是吧哈说的话하所以哈呃这种意思是吧所以 하, 저는 이 도서관에, 이 도서관에 자주 가려 伊伊伊伊 자, 자, 제이동사伊이伊 자주 가다. 伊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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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伊 呃，卡利欧加哈米达是谁？是我嘛？所以说要跑得动。那有个我的鸿运吧。可能我想要，呃，我想要，嗯、呃，这我想要怎么样？去，呃，去怎么样？哎，嗯，呃，先来怎么样？啊、呃，进仓去吧，是吧？差就先来复试嘛，是吧？呃，进仓，呃，去怎么样？呃，这个图书馆，这图书馆。 啊，这样说话就基本上就算啊啊、哦、可以了哈。好的哈、啊，这个哈、啊、这个没有什么特别哈、啊，只要能知道怎么样哈、啊。韩国语和中国语的构造差异的话哈、啊，来动词后面的接续词哈、啊，呃，中国话都是在前面哈、啊，呃，都要跑到前面啊，都要跑到前面啊、呃。然后怎么样？韩国语哈，宾、啊、语呢？中国话在后面。 哎，复词这个部分哈啊，那中国话呃中国语啊，所以又是在怎么样动词前面，又可以在动词的后面啊。如果是在动词后面的话，韩国语呢都要搬到怎么样动词的前面啊，是这样啊。哎，好的，我们再哈、啊呃、再复习一下哈、啊，算啊今天的课结束吧啊。저는스키를좋아哈，니다。我喜欢滑雪啊。 겨울이 되면, 到冬天的话,하 주말마다 매주 뭐 스키를 타러 갑니다. 아, 이 칼지가 러는 화, 하, 어, 就是后面这个动词的什么宾语啊, 하, 所以说去滑 빨리 눈이 오는 겨울이 되면 동사스 되다 봐, 쓰 되면 좋겠습니다, 면 좋겠습니다, 하. 这也是动词的后面, 하, 是表达什么希望嘛, 아? 最希望呢是我, 하, 所以跑到前面 啊希望怎么样快點啊快点啊啊 눈이 오는 겨울. 啊快点 되다. 啊快点到啊快点来也都可以啊快点来下雪的冬天啊눈이 오는 겨울. 자再看第二题哈呃近處的 새로 도서관이 생겼습니다. 생겼습니다. 什麼東西怎麼有了,所以說你就犯啊,有了。 在在家附近，其근처에，在家附近有了新的图书馆，嗯、呃，자翻译就可以了啊。읽고싶다싶다，啊啊，싶다，呃，哦，这个能想吧，是吧？啊、呃、啊，动词和动词吧，哈，是吧？动词加动词，哈、啊，呃，加动词，哈，哎，这个怎么样？我们有六种哈，用法哈，六种用法哈。啊 有种用法，其中怎么样？嗯、呃，有连动词也有哈，然后怎么样并列也有哈，在其他的怎么样啊、呃？像这样的哈，动词如果是哈、啊，动词后面是什么？呃，表达啊、呃，就是希望啦，啊、呃，这种感觉啦，这些动词话都要怎么样？呃，嗯，呃，先先翻译它哈，就倒过来了，倒过来了啊，啊、呃，中国语是什么样想读吧？哈、啊，韩国语是读想，OK，这样。

啊、呃，这副词的功能是什么哈？呃，副词有没有哈？不影响这个字句哈，错对的问题啊，而是副词是的啊，是来表达怎么样，是吧？这个一个、嗯、举举手哈啊，丰富的为了丰富的表达哈，它的意思啊，我们就使就使用副词嘛，是吧？所以说这个副词呢，往往怎么样？韩国语哈，有的时候用，有的时候不用哈。呃，就是看这个怎么样自己你想怎么样 呃，要丰富的你去表达的时候哈，呃，有的时候怎么样哈、啊，多加一个这样副词哈、啊，呃，就很顺吧哈。자、啊、그래 s 所以哈、啊，呃，저는이图书馆呢，자就卡掉过哈니다。你看，一看动词哈、啊，动词写写先找动词哈、啊，你看动词后面怎么样？是卡掉过哈니다这都是怎么样？是助动词哈，是、啊、嗯，所以说，谁想去呢？是我想嘛。所以说，说跑到怎么样？我的后面，我想要怎么样？ 呃，常去哈、哦，经常去怎么样？图书馆啊，好的，今天课哈就到此为止哈。